要给老虎哥点点关注。生活在这帮女人中间的男的老不好过了，这日子。好亲吗？好亲吗？不是，我送你们去不行？对，对呀、啊。我们要去喝酒了。后面拎的饮料，你这，你多有福气，你看看，你瞅瞅，你在花丛中啊你。我们四个喝，你们五个。这个实力，这个实力，这个半拉嘎的。加上我，喝他们五个。拿了，别走起，本来喝不了。对啊，肯定能，我们都分配好了，来是不是按人头算的？他不是想喝死，他想吓死你们。这要谁说是水的呢？我都开车接他去了，我让他来，让他闻闻，你让他自周一瓶，他以为进了盘丝洞了呢。阿虎哥真的够花俩段子了，词也没有，然后都搁那自己喝自己的，干了，就喝我们，你懂的，拿捏你，这么大一口。哎，小蛋，看你那双面本，我负责敦促他们喝酒。来，大点口啊！看够不喝，够不喝？干了呗。哎，干，已经干了，干了，看不干了。一小口口。你别给我这个。我看不干的。你看不干了？哎呀，干了。今天晚上喝的酒真好喝。看卡老板面不改色心不跳的。我干不了啊！哎。给我背上，给我对点。哎，正好你们也这么做的，也是你们仨，56个民族，56个花。看我们这东北菜，这大份子，这是小盘菜。瞅瞅这个，小盘菜。大盘呢？搁洗盆呢。是。你干啥了？我喝的。刚刚我们都喝了大口呢。新的一年里，祝你们打个中国结，再寄一个红包袋。人们天天好运来！楼下的跳舞广场舞的，楼下走吧，楼下走吧，你夹走可以啊，我告诉你一口吃完。我打样啊，把你的小碎步跑起来，到娟子那儿就干了啊。你说几下？两下。哎呦，你看着整啊，你就那么慢慢整，一会儿就坑自己。我掐你鼻子，你就那么慢慢整，掐你鼻子肯定给你拐几下来。不是，小燕就好像是谁那个掐着他的命脉，那个脸憋动。